这一大片有厚度，俗称叫海猪肉的花环肉质软珊瑚，放远一看，超像巨大的杏鲍菇，软软像杏鲍菇。它当它触手收起来的时候，又会像一块猪肉一样，所以我们又常常就称之为它为海猪肉。另外，这被称为米粉的树针叶珊瑚，粗厚的触手摇曳时，就像在沸腾的锅中翻滚。能看它，看它在水波摇摆，有没有像一个米粉这边摇来摇去？就像我们在烫米粉的时候，它虽然说是看起来软软，可是它下面还是有骨骼的结构。树针叶珊瑚在台湾的水族市场中是很常见的珊瑚种类，国际上的贸易量很高，算是水族界的人气王。还有海森界的漂亮宝贝海苹果正在觅食哦。这些以食物命名的有趣生物，在解说员的解说下变得好亲切、好有趣。还有，来看这从鼻子到尾巴被画上一条白线的，到底是什么鱼呢？我们一般小嘴看到呢，像尼莫或者像其他的呢，它都是以两条红色的柱子为主。然后这种呢，我们在分类上面给它属于取的名称叫做臭鼬家族。有没有看到它的这鼻端一直到尾巴有白色，就像白鼻星的纹路一样？因为这里面呢，它没有海葵，所以小丑鱼呢也会找其他的珊瑚来做共生的一个相处。所以你看到它们会在珊瑚里面也做磨蹭的动作，也会照顾珊瑚。原来是粉红小丑鱼啊！潮境智能海洋馆近期喜事连连，继海苹果产卵后，一楼潮间俯视缸也有东方星空宝宝诞生喽！这是全台第一次在人为环境下繁殖成功的案例。红鱼的青鱼呢，就是他的爸爸妈妈大概养了2年多，然后开始陆陆续续的生产，一胎大概产下1到2只左右。它是算是一个小型的红鱼，而且非常的可爱。它的成虹大概在盘径30到40公分左右，不像一般我们看到的大理石虹那么的大。可是它就是小巧可爱，而且它红鱼的特征呢，都有陆陆续续的很明显的，我们可以看到，比方说它的雄雌雄的外表的那个性征，还有它著名的毒刺。像我们现在看到这边呢是公鱼，所以它呢有个很长的交尾鳍，对。再来认识海底世界的丑小鸭。好，它小时候呢是一圈一圈的蓝色的条纹，蓝白相间的条纹，乍看这样像大鱼的眼睛一样，这是它的保护。那等它慢慢长大的时候，黄白，然后底色是深黑色的条纹。我们常常就像小时候丑小鸭，长大变天鹅，就是盖世鱼的典型代表。哦，它所以我们就又将它叫做变态，它小时候的形态跟长大不太一样。当它被你抓到的时候，它就用甩的，然后那个毒刺就那个它的刺就会刺到你，对，所以这是盖刺鱼的最重要的特征。为什么叫盖刺鱼？在潮境智能馆一楼俯视池，您来了还可以来走走怀上第二胎的母红鱼。记得 No Touch， 一起学习爱护海洋及海洋中的生物。记者蔡小军，基隆报道。